当时住的那个窑洞啊，就是那是这个自然村的一代房子，第二代房子是那个土坯房，直接纯粹土坯房。第三代房子是那个砖包坯，第四代房就是那个砖混抗震房。这些也都是10几年以前的啊。以前嘛，那些也就是咱们条件也不够，都是之后造成的不多。以后嘛，这个党的政策上的130年，我们就盖了这个房。这个房子我17年盖的，全部是砖木结构的，很结实的很，也安全。盖上这么的房子，我确实是很高兴。